每一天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日是5月29，也就是咱要敬拜主的主日。诗篇51篇15节安尼讲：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嘴唇，我的嘴就要学习你的好名声。三个来祈祷，看着阮学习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阮的快乐，是阮的诗歌，也是阮活命的拯救。你所做是大，搁通敬畏的事，因为你本是大的上帝，应该受极大的称赞。所以，我要出声来学习你的名。主啊，伫这敬拜你的日子，虽望外在环境犹原是这么济的艰难，总是原在今仔敬畏你的人，要得到你所赐超过人通想象的平安。就安尼，艰难哪济，阮搁较爱来学习甲称颂你的名，因为学习要带来望甲快乐，感谢要互阮伫知足中来快乐。愿主帮助阮时刻来学习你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